锵锵三人行，央姐儿来了，咱们就有救了啊！这个咱们给大家介绍刘央，你看现在带"央"字儿的那都牛，对吗？央企、央视，对吧？那哪惹得起啊，对吧？央行啊，央行刘央，谢谢。到哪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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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不不，我想说遭殃，没有没有。不，你不能这样啊！那个祸国殃民，那个"央"是波及的意思，不是反义词。有文化，咱们央企有过一种复姓，叫中央。对，没错，啊，复姓中央哦，姓就姓中央。咱们这个央姐呢，是都知道是著名的这个金融从业人员，所以大家对于她的这个观点呢，不可相信也不可全信，对吧？说的对，是吧？批判的态度，哎，毛主席教导我们说，但是呢，她确实就是帮人挣钱，这我是真的，因为我有个好朋友，我这多嫌贫爱富啊，我交往的那大都是亿万富翁啊，亿万富翁。就通过我找他，就说要上市要干什么，你在中间抽水，他们就不给我。现在这朋友人情薄如纸啊，徐老师，啊，借机发现央姐啊，这个啊，不是，但是那只股票真升了，是吗？对，行，咱们挣钱的事儿私下再说。今天咱们毕竟是为人民群众服务的啊，人民群众现在很关心一个事儿，听说呀，中央更关心。就是温州的这个事情，你知道今天温州的银监局的局长有这么一官，好像是，对对。出来辞职，不是出来辞职，出来辟谣，出来辟谣啊，不是辞职，辟谣，口误都跟潜意识有关。哎，说你说现在这个新闻，说是哪个新通讯社转了哪个报纸，转了哪个消息，我听到的事情到今天早上我都以为是真的，说是温州这个地界涉及到的民间这个借贷这个啊，什么规模，1100亿，然后呢89%的温州家庭涉入到这个资金链条当中不能自拔，然后说温州这个政府快崩溃了，叫哭爹喊娘，跟中央就说我们给我们600亿救急，给我们600亿救急。但是今天人家官方出来辟谣了，说都是瞎说造谣，说呢有21个银行涉入了，而且真正涉入的这个资金呢也就是几十亿，说什么89%的温州老百姓都卷进去了，那更是这个无耻的谣言。哎，你说谣言是真的吗？我觉得今年的特点啊，甭管从国外还是国内，都是谣言四起的阶段。谣言四起。对，今年要特别小心谣言，有一些不法分子从中获利。那么说到温州这问题哈，我觉得温州这地儿就是说，徐老师是中国的犹太人，他们这个资本主义萌芽滋生的比较早，这个借贷行为就我们叫 P2P。啊，就是比较 P2P 是什么 ？People to people 就个人哦，人对人，小额贷款人对人的行为，群众对群众，全中国 People to people 对 Government to government 啊，以前人家开过玩笑嘛，英文说的不好就变成 People to people 政府对政府了 ，Government to government 啊 ，P2P 啊啊，就这种行为呢，就是说在温州这个历史上已经是非常常见的了。我所以温州出这件事儿，我觉得不应该。就媒体这么大张旗鼓的拿他来出来说事儿，哎，就是他根本就到不了，就是，啊，中央的政府的高级官员出动的程度，因为他这历史上已经发生过多少次这种情况了啊，他不是说就今天才有这件事儿，那他现在这个不危急吗？说资金链都断裂了，借高利贷就借的都跑了好几个嘛，这是真的吗？对，这就是走路的这种现象。嗯，我认为呢，就是。如果你愿意借20%的高利贷，那是你自己的问题，对吧？因为你如果的你的生意就是一小作坊或者是一个最简单的这个制造业，你为什么在这时候要借那么高的高利贷来？那银行不给我这中小企业呢？那你问的这个问题就特重要。实际上通过这件事呢，我觉得咱们不能穿新鞋走老路，就是说每次宏观调控这个信贷那个紧缩的时候都出现类似的问题，或多或少历史上，就是我们要从这件事学习到一些东西。人呢，就是说最重要的就是别在同一个地方摔倒好几次。那你说学什么呢？学到什么呢？就是说这是一个改革大潮中的一个现象，第一。第二呢，就是说为什么出现在温州不出现别的地儿，对吧？为什么呢？那温州它不就有这种传统吗？是吧？他就愿意互相借。温州市的英文名叫 P2P。 再一个呢，就是说呢，那个银行呢，他呢在这轮的宏观
这个紧缩政策中呢，我觉得对这个准备也不足哈。就是所以我们想学习的东西呢，因为有温州也有企业，我也投了嘛哈。你投了？我没投跑路那个啊。那当然咱们要事先想好了哈。温州也有优秀的企业，但是呢就是说温州这个地方呢，就是说我认为咱们学到的东西，从温州这个现象我们学到一个东西，就是说第一就是说你对你的企业、对自己、对家庭要负责任，因为你是成熟的人，你不能就跑路了，或者自杀了，或者怎么样把别人卷进去了。不是有好多政府官员也被卷进去了？要是真像你说的，那只是因为温州人喜欢 P2P， 他们借钱胆子比较大，所以在那里那个高利贷啊、银行中间这个东西，这个问题就不大了。这个只是一个特别现象了。但是这里边至少带出有两个现象，别的地方都可能发生。第一个就是中小企业普遍的经营困难。同意。因为而这不单单是温州的事情，连浙江也是一个先兆，只是先发生在温州，先在中国最开放中小企业出口，现在全世界逼这个人民币升值，我们的对外出口的这些东西经营越来越困难，然后国内的房价，所以劳动力，浙江的劳动力随随便便现在都过3000了，这使得中小企业经营普遍困难，这就不单是温州一个的问题了。我想哈，假如这第二，这个里边高利贷还不单是借钱的人跟那些下面的人不动脑筋，我随便乱借钱，因为很多人在说嘛，有很多高利贷的经营者跟银行有千丝万缕的关系，他们在合法的渠道在银行借不到钱，可是私下副行长支持的某人，我们假定说哈，倒反而能贷到钱，而这种制度化的贪腐又不单是温州的特色，其他地方到处存在，所以是不是仅仅温州的现象呢？你提的这个问题特重要，就是说对，就是说你提到了民营、私营企业、中小企业，对吧？就是民营企业、中小企业困难，对不对？他有他这个问题反映我自己理解哈，这个他们在历史上能分得到今天，有成功的案例，有不成功的案例，困难是永远存在的，对吧？不可能你像一个大型的国营企业、国家重视的行业随便去借钱，这是不可能，肯定有倾斜制度。但是反映到一点，就是说中小企业呢，你在这种宏观调控和信贷就紧缩的情况下，你怎么能生存的问题？就不是说就在温州你说的。再一个，好多中小企业、民营企业，它不务正业，你明白我的意思吗？他呢拿着钱，可能也没有抓革命促生产，他又做了一些投机倒把的事儿。那么平常他这么做就没问题，那么恰恰股市狂跌的时候，这个问题就凸显出来了。所以呢，最终这些呢，他们也不生产，他们去炒楼、去炒股去了。我不排除他们的投机行为也不少于其他的，也有这样的。但是主流是好的，为什么呢？好多好多中小企业、民营企业也成为这个进入了中国的100强乃至500强的行列。就是说，你算得了，现在这百强，你最近我看见一个新闻，还百强县呢，你知道吗？后来人们发现里边有17个县是国家级贫困县，这贫困县怎么就入了百强县？所以它是有标准的，就是说你上市了以后，你不上市那个资料是不公开的，你上市以后就按照你的市值嘛。不是，哎，我问你杨姐啊，就是说我觉得啊，这个资本呢、啊、它是不是有本性的，它这个本性啊，叫贪婪也好，还是叫什么也好，你就比如说即便是我拿着钱，对吧，那你说我带给谁呢？那我当然也带给带秧子辈的人呢、啊、那我那哪个风险大，哪个风险小，这他自己是知道的呀。而且对呀、而且另一个问题他知道啊，不是，那你为什么你的规模那么小，你的注册资金只有1000万，你去贷1亿的，为什么要这么做呢？ 你的意思，现在的危机的主要方面是因为中小企业这个太不自立、我觉得他们的问题呢，是真的要检讨自己多一点，对吗？因为这种宏观在一个这个改革开放这30多年调控，那朱总理在的时候不比这力度还大吗？对吧？人民币升值难道是今天才发生的事？大家都知道，这强势，你刚才说不是未来这个储存货币和这个流通货币就是一红一绿嘛，一美金一个人民币嘛。就我想说什么，就说你的经营模式和你经营理念，你没有进步，你还是停留在过去非常这个落后的传统的。这么冲击一来，危机一来，你当然就是生存不了了。你就跑路了。对，那些小老板可能没有进步，这个是他个人的问题，但是整个经济学界、整个国家的这个从事这方面研究的人就要帮他们想办法了。
因为整个中国这些年哈，这个发展很多人都担心有个瓶颈的问题。为什么这些年我们发展这么好？就是因为我们的劳动力便宜啊，我们在全世界的货品有很大的竞争力啊。但这种竞争力不会永远下去，没戏了。我告诉你一个最新消息，我今天在手机短新闻上看到的，美国将增加200万到300万个工作职位，因为呢他们将要从墨西哥、中国过去的这些收回他们的工作职位。为什么呢？因为中国的这个劳动力的这个工资啊在上升，对，而美国的劳动生产率呢是中国的4倍，而美国现在又闹得没工作，乔布斯那个游行嘛，所以呢他们现在就是说有这个企图要从这些地方收回这些劳动职位。所以中小企业老板的个人的困境是不是也跟国家的总体的形势有关？他在这大盘子里的吗？央姐就是说中小企业好好检讨自己，是吗？要检讨自己。国家是很好的，但是另外就是说广告，央姐金融体系的改革要跟上形势。没错没错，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个甭管怎么说，现在是中国形势一片大好，是吧？西方人民揭竿而起了，绝对，这个都快霸占，不是占领华盛顿了吗？怎么用不着咱们干什么了？还这当年前苏联还费什么劲呢？对吧？帝国主义，古巴放导弹，这是白费。帝国主义会从内部崩溃，革命领袖的预言是吧？所以我跟你说，不但美国人民在造反，你知道谁的预言吗？谁呀？马克思。没错，马克思嘛，他没他这个马克思不但预言了，河南人民。你刚，河南人民，河南人，我据说最近插一句话，说是中国智商最高的。你刚才说温州人被称为中国的犹太人，我听到的说法是河南人是被称为中国犹太人。都对，温州人呢是对外的犹太人，河南人呢是国内逃窜的犹太人。太经典了，习老师，那也太经典了，那也不一定，是不是啊？人家河南人现在支援国际革命呢，我给你看看这个照片啊，是吗？华盛顿的这个在，你看。人家河南人民也上街了，这怎么能表明是河南人的呢？这新闻照片嘛，坚决支持美国人民伟大的华尔街革命。你再看河南人民啊，河南人民，你看伟大的华尔街革命，河南人民声援啊，声援呢、啊？对，当然他们不是去华尔街啊，就在自个儿家门口声援。你再看下边，你看都是咱们的这个退休的这个老职工啊，在这儿喊口号啊，就给美国人民打气鼓劲儿。退休的。退休的，退休的，这咱们都特忙，哪有功夫？没错，没错。咱们好，再看看咱们美国的这个情况。你看，美国人民这个活动啊，他们现在要越来越扩大的这个趋势，绝对的。但是呢，这个其中啊，有一张照片，徐老师，我认为啊，很行为艺术，很美，因为搞这个活动的好像是一个杂志，一个挺潮流的一个杂志，媒体什么的，还是网上的杂志。你看下面这照片。你看出来了吗？华尔街上站着，背后是防暴警察。那天冲突的时候，他们安排了这么一个芭蕾舞的演员，就在华尔街的这个铜牛上摆了这么一个，这是真的，不是造型，造型绝对创意，是真的。所以这照片在微博上这个流传嘛？你不觉得这很美吗？很美啊，很美啊！你看他这英文写的是 "What is 什么什么的啊"。就美就要跟暴力反衬，以后就显得更加的美。另外我还看到很多的照片，他们现在占领的人呐、在街上睡啊，这个半裸啊、全裸啊，这个然后各种各样的小狗啊，这个街上的景象已经是跟60年代的嬉皮运动差不多了。也许他们想顺势搞个性解放大潮。睡都是年轻人在那里。文涛同志，你的思维太活跃了。这怎么活跃？所以我坚决支持。你连工作都没有，还大潮呢。我也坚决支持。我跟你说，你来评价央姐。哎呦，这个事儿吧，我们还真得反思。我是这么想的。第一呢，就是说这个占领中环的行动在2008年之后已经产生了。你没觉着吗？其实就发生咱们家门口，咱们都在香港占领中环，有好多人呢，就是从业人员还有这个民营私营企业老板被华尔街大鳄卷了。你也听过什么 accumulator, decumulator, CDS, 什么让对，你知道雷曼这个破产就是一系列。香港他们好多那些第一就是资本积累原始积累比较充分的那些人就放到那个理财嘛，就放到那个大行里边了，华尔街大鳄是吧，就给卷了。就这种事儿很。雷曼苦主游行啊。你知道香港其实这就是一个是他们觉醒的这个
前期行动，那个是个人直接利益受害，这些是为了理念来要推翻。哪有理念呢？啊，没理念。他们有诉求吗？就是很混乱的。我觉得意识形态的一种混乱。我是怎么想的呢？就是他们明显是对美国的这种现状不满，然后呢，尤其是这个对这次金融，我们叫金融暴力产生以后的一些副产品副作用。什么叫金融暴力？就这次华尔街啊，有一些财阀，我们叫哎，您徐老师，你是研究这个理论的啊？这个你听过这个帝国主义这个必然灭亡吗？但帝国主义现在反应就叫华尔街帝国主义。哦，金融帝国主义，金融帝国主义。对，我们说帝国主义还没到呢，因为它还没灭亡呢。哎，但是它产生，你不就是这帝国主义的帮凶吗？扯，或者说什么比尔盖茨的钱不是你管着的？帮凶啊，它是核心。对啊，你不就是金融？它是这，你这问题问的太好了啊！一看你就对金融的问题所这个知道的太少了。哎，请问你一句话，沃伦巴菲是什么人？谁叫这个名字？沃伦巴菲特什么？巴菲特，别给我说英文，你说中文嘛？巴菲特嘛？巴菲特你还不熟？别跟我说满嘴说钱嘛？对，你们乌伦巴菲特，我以为是一蒙古人。乌伦巴菲特，那你还说忽必烈呢？没有，乌伦巴菲特。你看巴菲特哈，此人哈，81岁了，他在这个从业哈，他是资产管理的鼻祖，不最近不跌了一塌糊涂。他是对呀、啊，他是81岁了，做了60年。哎。他就这次就我也学到了东西，他不属于华尔街的一些不负责任别有用心的团体，所以明白吗？他出来捍卫美国政府，他在上个月买了这个美洲银行7块多钱，然后跌到5块多他就入市了、特别爱国行为。第二他就警告，他在媒体非常频繁的出现，原来他是很低调的，对，这最近他已经忍无可忍了，他说某些人不负责任别有用心的那些叫金融在金融市场上倒兴风作浪的，他说你们要 grown up， 就长大。言外他说的很客观很谨慎，因为他是代表传统的长线投资的有价值投资理念的主流，对吧？全世界就有一个巴菲特先生。对，那么呢，他给我们敲醒了一个警钟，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华尔街其实已经层次于很多层次已经断裂了，已经分裂了。华尔街我们也跟他进行严肃的认真的分析，不能笼统的说华尔街了啊、这里边第二呢，就是说呢，就是说什么呢，就是说像巴菲特这种人，他为什么能在此时此刻从来他不说话出来抨击一些东西，而且指出让有些人要 grown up 长大，实际上他说你们太幼稚了，你们太肤浅了，然后呢你们把社会搅乱了，然后你们玩火者自焚了啊，对吗？就是说这个是反映到一些另外的一些利益团体，他们在这一次，因为这次金融风暴啊，实际上就是金融暴力，你知道吗？很多老百姓，很多这个长线投资人和价值投资人都被卷了，都被、是吗？巴菲特也被卷了，对呀、所以他出来说话，所以你发现了没有？所以你说他是华尔街吗？他代表华尔街吗？他代表长线主流正面的，对吧？帮人理财的，也帮政府了。每次政府有问题，是不是他出手？哎，不，你说这帮人就是一帮合法的骗子，是吗？啊？你说哪帮人呢？就是你刚才说的，我看你们都差不多。咱们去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刚才那个。今天这个央姐刚从党校来，要跟我们讲马克思主义。哎，我爸爸第一份工作从北大毕业，就是在党校教书，咱们绝对传承了这个党的这个优秀的基因。你爸是研究剩余价值，你是占取剩余价值。没错，没错，这是说的对。叫虎父无犬女啊，对吧？这叫一代革命。谁说的？没错，窦文涛先生说的。哎，对，我正要请教一下咱们央姐了。就这，现在都说呀，世界上最不值钱的是什么？就是钱，就是钱。说啊，咱们是最傻的。你知道，我昨天跟一个我的好朋友，打着多少亿万富翁吃饭，人家就说我告诉你，你知道我在银行存款存多少钱吗？他不跟我说假话，他说我告诉你，他说我现金呢就存几千块钱，全买的东西。他说你把钱放在银行怎么可以呢？那么，哎呦，徐老师，咱得赶快买东西。但是买什么？买什么？买什么？在你买什么问题之前，你要明白现在金融市场是什么趋势，什么趋势你要看准了大势，对吧？什么趋势？什么趋势？就是美国的弱势群体
对由于占领华尔街或这种金融财阀他们资本主义制度的一种现乱世金融乱象现象的一种萌芽，所以他要上街，你明白吗？哦，你先要了解现在美国的社会，因为美国毕竟只有一个华尔街，它是有这个标杆作用的，是吗？嗯，对，这为什么他要先占华尔街呢？世界第一，所以呢，他现在已经社会中出现了一个生产力与生产关系的问题，就是马克思理论了，对吧？你说的剩余价值，徐老师，资本主义，还有呢，上层建筑和经济基础，他们一种公开的矛盾，现在这个白热化了。你没发现吗？所以呢，我把这个情况要了解清楚以后，你才知道这大势怎么走，你往哪儿放钱，你才比较安全。所以呢，这个转兜一圈回来，我是想说，买央企，啊，这个投资中国是最安全的。央企，所以你那钱哪儿也别去。所有的香港大商富豪都在2008年，都是因为没有向中央这边看，都向美国那边看了，往华尔街看，全部崩溃了。央企给了你多少股份？我呢，主要你也知道，我的投央企的比重不大，我现在管40多亿美金，本来50多亿，这次就10个亿美金也就消失了。账上啊，我要准备紧跟着党中央走，然后把这10个亿还得赚回来。哦，但是呢，就是说，那我们是不是也民营私营企跟着央企走啊？反正你跟我走吧，那个方向不会错，但是赚多少钱还是你自己的运气。你不要单单跟着央企走，你得跟着央企走。啊，什么东西带央的企业？我觉得啊，除了那些企业以外，那些威信很高的机构啊，干脆发行股票，那大家都这么热爱，那到时候都全都买了。威信很高的企业都有啊，银行，中国的银行难道？我说的不单是企业，都发了。徐老师就是这个意思啊，这个在香港也一样的，就是说你这个钱放在银行里，今天还有个香港一个恒生银行的人跟我讲，说几乎没有利息了，几乎没有利息。谁让你放香港银行啊？我们在这儿香港打工，我们的工资啊就发在银行啊。嗯，他给我，你不是在深圳有房地产吗？谁？我那是我自己住的，行吗？我自己别，我住街上去啊。请问我，你的房地产你买的之前，现在赚没赚钱？赚钱没升值？赚钱我得住啊。所以你投资非常好。对啊，我搬不出去啊。但那个赚钱的比例跟 GDP 跟国家的发展跟那个物价都在一样，我严重跟不上 GDP 的发展。你说的特对。就说现在有1%、2%的好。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越来越大，从中国这个产生，对吧？未来10到15年，所以呢。